上8:20左右，身穿黑衣黑裤的林姓女大二生从宿舍出门，接着在8:40左右抵达学校，但接下来就人间蒸发，到现在已经失踪9天了。这名就读台中私立大学的女大生，原本和家人约好会在清明节返家，但在3月29号被路口监视器拍下最后身影后，人消失，手机也关机，让家属和同校师生都很担心。昨天看的状况是，他好像是可能被人蛇集团绑架之类的，因为他的手机好像被对方控制。女大生最近突然新办了一只手机门号，最后的定位还不是在台中基地台，最后的位置在桃园市大园区航站南路一带。确认林女已于3月30日上午8时许搭乘长荣航空班机，是飞往伦敦，但是我们从一些其他的电子基证，那我们发现他从泰国出境。警方掌握到女大生入境缅甸仰光，正透过外交及警政署驻外联络官管道查明女大生在缅甸行踪，并希望能够协助她返台，初步排除遭人蛇集团控制，但女大生出境详细原因、是否牵涉诈骗集团等其他外力因素，正积极尽速理清中。华新闻吴立安、张春峰台中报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品萱。想要跟我一起品味生活中的大小事吗？一定要赶快打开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按赞、订阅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